始坐在沙发上讲电话，随手拿起旁边的充电线插上手机充电，接着拿起水杯喝一口，下一秒立刻弹起来倒在沙发上。这段影片在网络上疯传，标题还写着手机充电时在讲电话，切记不能喝水，会导电入心脏的。但我们实际询问李花老师，一般而言要发生这样的情况根本不可能。这个真的有点夸张，就算手机充电，它出来的电压是很小的，你手机出来的电压应该只有5V，也就是5伏特。那5伏特，你三个干电池串起来就 4.5 了，那你三个干电池串起来，一般人是不会有感觉。深入追查，影片是来自印度的一位女演员，在她的脸书粉专上有许多相同场景的影片，一样的条纹沙发、壁画、长柜，原来是戏剧桥段。但有关触电假讯息不止一则，有一名男子摸了柱子上的电线后，人就往后倒，电线还喷出火花，男子看似触电倒地昏迷了。不过在其他人用棍子敲打他的脚底后，神奇的事情发生了，男子竟坐起来还可站立，标题就写着触电后被电死的10到15秒，用棍子打他脚底他就会复活。但医师认为男子可能只是暂时性昏迷。很重要，在做这些动作之前一定要确定你的电源，他触电的电源是离开他身体的状态。那另外的话叫醒他，叫他有没有任何的反应。那如果没有反应的话，要先 check 他有没有呼吸，有可能呼吸麻痹，暂停呼吸的状态，那赶快就要进行急救。那要听听他的心跳声有没有突然心跳停止，有的话就要开始立即做心肺复苏术。遇到触电要冷静，千万别相信偏方，以免延误就医时间。华视新闻联播的俊南台北报道。